小七，今天要来这里告诉大家一个健康的小叮咛哦。你想要促进身体的新陈代谢吗？还是加速肠胃的蠕动呢？吃咖喱就对喽。它特殊的辛辣味可以加速血液循环，帮助肠胃蠕动，达到身体排毒的作用哦。而且选择越辣的咖喱，促进身体新陈代谢效果就越好呢。所以吃咖喱好处多多，让你肠胃健康，新陈代谢效果好。